感染沙门之后还能不能做种，我们可以肯定地讲一定可以。那么为什么大家提出个疑问呢？是因为误解了种哥沙门氏感染以后的垂直传播带来的风险与遗传他们两个之间的区别。那么我们今天试图给大家说明垂直传播和遗传究竟有什么不同，从而也让你确信沙门氏感染的确可以做种。首先我们看遗传，遗传究竟怎么回事呢？实际上跟所有动物一样，种哥作育的目的就是为了把种哥的基因得以遗传下去。那子代鸽子一半基因来自父亲，一半基因来自母亲，这个过程就叫做基因的遗传。沙门氏记者是一个外源微生物，或者说叫外源基因，它是没有办法遗传下去的。我们看看为什么不能遗传下去。我们用这张图给大家解释一下垂直传播带来的遗传误解。首先呢，种哥配对以后他们会产出一颗蛋来，如果这个种哥你没有做基本的沙门氏整理的话，那么他们有可能得到这个卵细胞，这实际上就是个受精卵的卵细胞，假如被沙门氏感染了，那这个沙门氏就会造成这样一种垂直传播下来，导致这个鸽子幼鸽弱雏，最后可能就挂了。这个过程我们把它叫做垂直传播。正常的信息流，遗传的信息流，是由这两个种哥配对，一人拿出自己一半染色体给到这个子代受精卵，这个受精卵最后遗传信息，这个流动方向就是这样，最后到了一个小鸽子，最后我们发育出一个真正的一个鸽子出来。这个过程呢是遗传信息流向，这个过程呢是沙门氏感染的流向，这个过程呢它侵染不了染色体，所以绝不存在沙门氏感染以后能不能做种的问题，肯定可以，前提是你得把它治好，这是大家主要在这里产生的误解。那么最后呢，我们算做一个小结，种哥得了沙门氏能不能做种，我们说肯定可以，前提是你得区别开垂直传播跟遗传根本是两件事情，所以即便是它有沙门氏感染，它也不会改变这只鸽子的遗传水平，它是改变这个鸽子的健康水平，这一点一定要区别开。第二个，能不能做种当然取决于你有没有去治疗它的沙门氏感染，你非要把它弄个病当然不行。那么关于这个问题，各位有什么任何不同的观点，欢迎大家留言，我们一起讨论，我认为这个话题很有意义。